成军九年时间，屡获佳绩的双城国小角力队，在今年的总统杯全国角力锦标赛中再度赢得好成绩，总共拿下了两金两银三铜，更荣获了国小男子组团体冠军。精神抖擞的呼着口号，一圈又一圈的跑步暖身，这是双城国小角力队每天必经的练习。也因为有持续不断的努力，双城角力队在今年的总统杯角力锦标赛中再度赢得好成绩，不仅拿下了二金二银三铜，更荣获国小男子组团体冠军。孩子跟着教练非常认真的在练习，所以每一次他们要出去比赛，我都会鼓励他们把每一次的比赛当作是唯一的一次。那在比赛之前都希望他们能够充分的准备，比赛之后呢，不论那个成绩如何，都应该要胜不骄败不馁。目前就读六年级体育班的曾伟谦是这次总统杯国小男子第四级冠军，虽然接触角力的时间并不长，但比赛时爆发力十足，成功夺冠。也是经过平常很多的努力才可以拿到这个全国冠军，平常就是一些高耐力的练习，就是会让我们大腿啊小腿各个地方虽然肌肉都很酸痛，可是为了全国冠军我们还是可以努力。同样是六年级的郭冠成则是在男子第六级中获得冠军，个性相当腼腆的他一上场就仿佛变了个人似的，展现无比斗志。我这次得冠军非常高兴。双城国小角力队教练丁兆义表示，为了一年一度的总统杯角力锦标赛，选手们事前都相当努力的锻炼，很高兴孩子们可以发挥实力获得荣耀与肯定，也期盼未来能有更多人可以认识角力这项运动，提升国内角力运动风气。我们就是希望能更多一点人来参与我们这个角力运动，然后我们都是从兴趣开始培养，然后发展他的协调度跟身体反应，那这些孩子都是因为爱运动才来我们这里的。我希望以后可以有更好的练习，有更好的成绩。双城国小角力队成军九年时间，屡创佳绩，至今已经荣获过八座总冠军。双城国小校长林美秀期许角力队能够继续成长茁壮，并且号召更多喜爱运动的孩子们加入。记者陈明、张曼琪，新店采访报道。